用心干活比啥都强，在这只表上是怎么体现的呢？其中的一个操作为这位表友省下了很多名。江诗丹顿纵横四海，咱们来看看它到底出现了什么样的问题。上发条是空转的，时间日历都调不了。我的第一反应是，糟了，立轮和离合轮的齿全部崩掉了。拆开机芯看看吧，这船和大海雕的还挺漂亮的。看到机芯第一眼我就看到百伦优斯红宝石的油量太少了，你看就剩这么一小撮，正常的油量应该是这样的，干净且润滑。第二呢，就是机芯不干净，到处都是小毛小灰小渣子。先拆除自动系统，一会儿翻过来的时候好拆指针。但我发现自动系统的轴头、生锈、宝石眼里面都是锈迹。翻过来看正面的指针，果然有一场酣畅淋漓的纵横四海。像这种氧化的状态就是入木三分了，没有办法完全根除，只能去掉表面上的一点。日历系统没什么难度，就是一个10进制的大日历系统。随着逐一的分解，我们一起去探究那个没法上发条和调时间的真相吧。很快就拆到了这里，我看到立轮和离合轮还行，放一块空的甲板上去，旋转把头也会跟着联动。放大看它们的齿配合在一起还行，立轮和离合轮就不用换。那问题到底出在哪儿了呢？把头还是金把头？哎呀，脑瓜子嗡嗡的。把头的核心组件是由弹簧、轴柱、套管和把芯组成的。套管和轴柱应该是冷齿配合，但是现在套管里边很光滑。放大看，你看那轴柱上的齿都磨平了，所以旋转把头哒哒响，就是它们咬合不到一块去。想着给它做一个套管啊，搞成这个六角的形状，并且套管里面也是六角的形状，这样我觉得配合起来能更结实。里边的弹簧也换了新的，把头和把芯用的是原来的，最小成本解决了问题。原来预计要换立轮和离合轮，把头和把芯现在都没动，节省一个 W 绝对是有了。我要不说这把头是后做的，您能看出有什么不一样吗？现在已经深度清洗完成了，就是给它组装起来，好好的保养一下。这个机芯啊，佩戴了很多年了，还是很缺油的。咱们给它搞一套精细操作的油量标准，让它得到非常好的润滑。然后咱们看这个百伦优斯，果然走得非常好，生龙活虎。但是旁边你看有一个 FP， 哎，这有没有懂的？咱评论区讨论一下。然后测下走时，百伏270多，精度也算可以。好，那咱们就装进表壳，最后检查一下机芯，看看有没有螺丝刀落在里边，然后看一下自动舵旋转是否正常。把头也要再检查一下，现在上发条调日历很有手感啊。这高端运动里边吧，百达翡丽鹦鹉螺是老前优雅，爱比橡树是年轻有型，只有这纵横四海是霸气侧漏啊。